这种校服霉渍，洗衣液用力去搓，不仅搓不干净，还会破坏衣服形状。建议你试试这个方法。像孩子衣服上的这种油渍，你第一反应呢是挤点洗洁精用力的搓，不仅搓不干净，还容易损伤衣服材质。衣领镜直接喷上，搓起之后油渍轻松去除。韩式热带风